铁锁连环。杀，闪，顺手牵羊。临强示弱，傲其心，进破敌势如火，源源不绝。容我三思。顺手牵羊。谦儒雅士，何教得失？决斗，杀！命系元氏，一心向北，势须缓图，欲速不达也。有缓之急，典将军，这次可杀得痛快！为皇天师所下，皆由我控。典将军，小心身后！闪！呼风唤雨，不达也，天雷各裂。雷杀！典将军，这次可杀得痛快！为皇道士所向，皆由我控。九，乐不思蜀，决斗，杀，杀，火杀，杀！最终。还是引火上身了。听频道微妙者，成一期可以转危为安，救亡存异。你咋不上天呢？我从未见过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杀！死而复生，生生之人者握拳，至于人者玄妙使命。夫人，你胆为首，恶敌咽喉，到此为止了。我若怕你，非孙伯符也。听频道微妙者，成一期可以转危为安，救亡使存也。是友是敌，一探便知。杀！秉忠贞之志，守谦退之节。无中生有，万箭齐发。闪！我永不背弃。妖人相助，岂能无微薄之理？物尽其用，方可人尽其才。过河拆桥，听凭寻良计，忠正法理有据，财富值恩威论能行赏。铁锁连环，无懈可击。父亲在上，父亲魂佑江东，背水一战，仅在长安死战，制定天下。主公要臣死，臣不得不死。仙道玄妙，俗人安得其法？听频道微妙者，成一期可以转危为安，救亡使存也。来来来，见面分一段，连横方能以弱胜强。过河拆桥，顺手牵羊。妖人相助，岂能无微薄之理？铁锁连环，无懈可击。烈火燎原，寸草无声。死而复生，以缓至极，生生死死。弦断了。此联盟已破，乐不思蜀，顺手牵羊，无蜀休矣。
道法自然变幻无穷。孙氏英烈，尔等必应江东。来，杀！南蛮入侵，不该意气用事，失了仁者风范。吾身虽云，点绿照。心之道，飘渺莫测。顺守千阳，顺守千阳，决斗，杀，闪！弟兄们，准备动手！你用不了这么多了。杀！你可闪得过此一击？过河拆桥，杀！杀！抚琴拨弦，悠然自得。桃园结义，无懈可击，无懈可击。寄情于此，过河拆桥，合于天地。南蛮入侵，奋勇当先，威名远扬。无中生有，且坐连舟而行，不算什么。东吴水师可破，神光不灭，先力不绝。感觉到了新的魂魄，这仇神光不灭，闪电先力不绝。先人之力昭于世间，挟人于不义，溃敌于无形。借刀杀人，兵粮寸断，过河拆桥。为先之道，飘渺莫测。杀！兵粮寸断，乐不思蜀。杀！闪！为成军阵前，不斩不足惜。杀！无中生有，无懈可击。先人之力破敌军阵，昭于世间，父亲定会刮目相看。杀！臣生死离别之苦，悲乱世之跌宕，盖有夫公子重托，为先之道飘渺莫测。南蛮入侵，抚琴拨弦，臣物以载之，则教可知矣。感觉到了新的魂魄。杀！弟兄们，准备动手！乱世陈情，字字血泪。杀！寄情于情，合于天地。朕还要造一个盛世。
今日